垭口，这就是爷爷曾经战斗过的地方。每一个小镇都有他自己的故事。天台山上的黑暗石聆听着百年红色垭口的过往。这里的每一块砖石都包含着一个故事，都记住着一段历史。抚摸着城墙的斑驳婆娑，历史的印记在这里镌刻，时间无法将它带走，这是刻在垭口灵魂深处的红色烙印。有一些不经意的邂逅，却从此改变了历史。1933年8月，红色记忆中的垭口，风云激荡，筹款百万，赤化千里的口号犹在耳边。山高路远坑深，大军纵横驰骋。谁敢横刀立马，唯我彭大将军。一切都是当年的样子，红色的火种曾经在这质朴的屋子中燃烧着，承载的是那旧时光里飞溅的战火。这里有英雄，这里也有故事。梦里的金戈铁马，梦里的硝烟弥漫，如今英雄不在，只有这一把老枪和水壶相依为伴。一座牌坊，一段历史，街头巷尾，古宅人家，一个小院，一个故事，不经意间路过的红色故址，诉说着这里曾经的繁荣和红色痕迹。走过漫漫青苔的石阶，踏过历史的足迹，脚步的沉淀，这正是垭口的气息。此刻屏住呼吸，感受着古旧砖墙的厚重，墙的那一面仿佛听到自由的呐喊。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，红色的印记刻骨铭心，每一处都见证着一段惊心动魄的革命历史，闪烁着垭口苏区的艰难辉煌。撑着油纸伞，独自彷徨在悠长悠长又寂寥的雨巷。我希望逢着一个丁香一样的结着愁怨的姑娘。光芒唤醒萦绕在皮枕上的梦寐，
见到微笑在静香中的姑娘，在油纸伞下撑开一个世纪的风情。那一年的灵姑，那一年的爷爷，那一年凌乱的脚步，那一年青春的热血。小福州，大福地，就在百福弄孩子们的欢笑里。解却山中醉，便觉身轻欲上天。这就是爷爷记忆中的那把油纸伞，一把撑开羊口美丽景色的，一把撑开羊口历史风韵的，让人无法忘怀的油纸伞。不要埋怨夜黑，因为黑夜才能将渔火点亮，才能倾听一座古镇悠远的唱腔。当锋芒将一切的黑淬火，又见红旗猎猎，当一万盏灯映照飞江，再听红歌嘹亮。我走了，红色羊口已深深烙在我的心里。